大家都知道，但在只有少数皮肤专属走路音效。那么现在就带大家一起来对比一下皮肤特色音效。第一个，天穹骑士。重机甲声音，听起来跟手感一样，都非常笨重。第二个，魅影。不知道为什么听起来很像我们小时候经常穿的叫鞋，每次走路都会发出吧唧的声音。第三个，白皇后。非常清晰的高跟鞋声音，白皇后也是唯一一个走路带跟随特效的皮肤。最后一个，苗疆圣女。银器相互碰撞而发出阵阵清脆悦耳的叮铃声，非常有民族特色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在现有的皮肤中给大家做的不完全总结，欢迎大家补充。